大家好，我是常师傅。我们这个自行车有时候某个档位不响，但是某个档位链条又响，怎么解决？今天给大家拍一下。我今天这辆自行车也是的，不怎么骑，但是中间档位不响，然后换到小飞的时候它就响。我先给大家听一下响的。那个声音大家听到了吗？那我也观察了一下，我们先去找问题所在。像这个变速线的松紧，我这个是电变，它可能不会存在这个变速线松紧的问题。那么我就只能从它的这个限位螺丝或者说张力螺丝上面去找。我在这里我先插一句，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们拍视频也只是帮你们解决这个问题，但是呢，70%的一个动手还是靠你自己。所以说，第一点，你要想解决这个问题，首先你得找到你的这个异响的来源在哪里，这是第一点。你找到你的异响来源之后呢，你再去我们的这些科普博主的主页里面去搜一些相应的关键字，搜到那个相应的关键字之后呢，你根据他的视频，然后对照着自己的情况去做一个排查，然后自己动手。没有一个技师他可以隔空给你诊断的，你突然发一条视频过来，或者说用个文字去表达，我们都解决不了的。所以说我们才拍视频去演示如何去解决这个故障。那我检查了一下，大家仔细看一下，我慢一点啊。看见没？那我们刚刚看到了，就是飞轮里面的那个齿，它这个打牢这个链条了。而且我要去观察一下，它打的是中间的链结，还是打的是边上的这个链条？我看到了，它是磨的是外边的这个链条。磨这个外边的链条，证明什么原因呢？可能就是我这个高位的这个限位螺丝它太靠里面了，这个链条靠里面，这个齿打到了，摩擦到了。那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限位螺丝往外面来一来，这样让它不要打到。遇到这种问题我们第一个先检查你这个尾钩有没有弯。有些人不小心摔车了，这个尾钩向里偏移了，也会造成这个链条蹭这个齿轮的现象。那我们现在看看尾钩没弯，我们再去检查这个限位螺丝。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齿跟这个张力轮、导向轮这些感觉有点内撇它没有在同一条线上。那我们就把这个限位螺丝调松一下，记得这个 H 是高位档，就是这个小飞轮这个我都讲过的这个太紧了怎么办呢？我们逆时针我们逆时针旋转它就往外，记得是逆时针那我现在就是1/4圈1/4圈调，不要调过头。我们再听一听，跟刚刚是不是它就没有那个咯哒咯哒了。以上呢是你某个档位不响某个档位响的一个检查以及调整的一个办法如果说还有一些不懂的，可以去主页里面搜一些变速限位螺丝或者张力等等各方面的关键字，去找相应的视频如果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加关注，谢谢。